杨洋现在不担心自己，他最担心的人不是赵露思，而是金晨。他就像热锅上蚂蚁，急得不行。本来以为自己带金晨，金晨也会和他一样爆火，可金晨还是没有站起来。金晨自己也着急，他都不知道哪里出错了，自己的妆造和演技都有提升，可就是没像杨洋一样有正反馈。杨洋作为老板，也在给金晨制定最合适的人设。金晨是舞蹈出身，他一跳舞，整个人都在发光。下一步，杨洋准备给他一个是舞蹈演员的剧本，再看看能不能获得好的观众缘。